大家好，欢迎到我们投名卡第249集。好，我们今天介绍是2024年9月份新车长条型的第150号日本江之电300型。哦，这一台江之电是日本鼎鼎有名的古董电车。好，那为什么它会这么有名呢？因为它是日本最有名的动漫《灌篮高手》里面的主题电车。好，然后这台江之电呢是位于日本镰仓县行驶的火车，然后台湾会有许多观光客在暑假的时候搭飞机前往日本镰仓市观赏这台火车，然后他们会与日本那个动漫《灌篮高手》里面的一个平交道呢与这台火车合照，可以跟动漫的场景做一个结合。然后听说这台火车里面有附这个平交道的场景，好，那我们就来开箱吧。好，它后面有附这个江之电真实火车的照片。然后这台江之电300型的是第一代的江之。那我们之前 Tomica 铁道户外朋友开箱过这台江之电1000型，接下来是现在日本在行驶新款的江之电火车。那如果还没看过的人呢，可以去之前的影片看一下。然后这一次模型直接推出了1:162的古董江之电模型。那它右下角还说这个电车的车门是可以开启的，不知道会长什么样子。好，我们江之电即将登场。我可以看到它这个外盒，想必就是那个江之电平交道的模型场景了。做的有模有样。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它附的这个场景。我可以明显看到它有两种场景，一种是这种海滨公路的样子，然后另外一种就是我刚才说《灌篮高手》动漫里面那个平交道啦。然后日本镰仓县这个地方跟台湾的台东非常的相似。这种滨海的电车风景非常的漂亮，然后还有一包配件，就是那个电车上面的电线。然后以前的电车上面都需要搭配这个电线、电线杆。然后另外之前 Tomica 在2018年的时候推出过这台广岛电铁650型，是 Tomica 唯一推出的一台古董电车。那这台造型长得非常像《神隐少女》里面的电车，然后上面这个电线杆是可以升起来的。那这次这个江之电电线杆是要自己组装的。好，我们再看看江之电本体。然后1:162，拿起来非常有微缩模型的感觉。然后附的这个电线杆是有两种样式，一种是平的，然后一种是升起来的。升起来代表它火车要在运作中。然后我们就先把电线杆给装上去。好，升起的电线杆会是长这个样子，就跟它盒子上面画这个一模一样。好，换下一种电线杆。然后这个是另外一种平躺式的电线杆，然后但是我是觉得用这种升起来的电线杆比较有火车的感觉。好，那我们就先从正面来开始介绍吧。好，前面它有列印一个藤子镰仓的字样，还有305，然后这可能是它的班次车号。然后前面是两个小圆的车灯，看起来非常的复古。然后三个前窗，非常简易型的古典日本风格的电车。然后车色的配色是以深绿色为底，然后窗户是这种浅黄色。然后下面基本的车轮啊、电瓶儿的样子都有做出来。然后它有一点细节做的非常棒，是它这个车身是可以做动。然后中间的连通走道这个防摔网都有做出来。
然后前后车头是长一样的，并没有做特别的区别。然后车顶的电线杆、冷气机都有基本的刻画出来。然后底盘的车轮是塑胶制的，可以在桌面上进行把玩。它原本的制造年份是2023年，那发售日期是2024。然后它唯一做的一点很特别是，它的车门两边都可以开启，可以看到它底盘有一个小小机关，然后开启车门就可以打开。那但是它里面内侧是有做一个保护的玻璃，所以手不可以直接伸进去。然后两边都有做可以开启门的功能。然后内装都没有特别在做乘客座椅，因为能做到这样已经非常的精致了。好，那我们把江浙的电车跟它的场景给搭配起来。好，那我们今天托米卡2024年9月份的新车，日本镰仓县江之电300型电车就介绍到这里，拜拜。